咳。小男孩油干被吵醒了，他揉了揉惺忪的眼睛，从温暖的被窝里坐起来。油干下了床，轻轻地走出房间，他看见客厅的灯还亮着，爷爷尤帕斯没有躺在床上，而是独自一人坐在椅子上，弯着腰，手捂着胸口，不停地咳嗽，看起来好难受。油干快步走到爷爷身边，小手轻轻地搭在爷爷的手臂上，担心地仰头问：爷爷，爷爷，您怎么了？怎么咳得这么厉害？爷爷尤帕斯咳了一会儿，总算能喘口气。他慈祥地摸了摸油干的头，说：哎，可能是最近一直下雨，山里又湿又冷，爷爷的老毛病才变得这么严重。爷爷端起桌上的杯子，喝了一大口热乎乎的姜茶。他舒了一口气说：还好，喝点热姜茶，喉咙好像舒服一点了。油干看着爷爷，明亮的眼睛转了转，突然想到了一个好主意。他开心地说：爷爷，我想到办法了，我们部落的中医诊所每个礼拜3都会在庙口帮大家看病呀。油干拉着爷爷的手，继续说：爷爷，您去给医师看看嘛，他的药很有效的，吃了药，晚上就不会咳得这么辛苦了。爷爷听着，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。星期3的早上，油干陪着爷爷尤帕斯真的来到了庙口。亲切的医师正在为爷爷把脉，他旁边还趴着一只可爱的长毛小狗，懒洋洋地摇着尾巴。医师笑着对爷爷说：伯伯，您这是因为山区寒气和湿气太重，才会在半夜咳得特别厉害。我开一些温肺化湿的药给您，把身体里的寒湿赶跑，晚上就能好好睡觉了。那天晚上，屋子里又恢复了宁静。油干悄悄地打开爷爷的房门，看见爷爷安稳地躺在床上，发出均匀的呼吸声，再也没有听到咳嗽声了。油干开心地笑了，轻轻地把门带上。